怀孕的妻子养胎待产。周围的住户邻居也对他俩的到来表示了欢迎和善意，除了楼下一个叫做李旭明的中国访客，他是一个来自中国的留学生，在南加州大学攻读化学系博士学位。李旭明，哦，糟糕。在无数的黑夜里，我有星星画出你。Okay。我生活得很好，但是就是不能够像人一样的思考和生活。由于这些野孩子无法学会语言，所以就证明了语言。